台风现在大家来看到一下，这个是台北目前的外头可以看到呢，也开始下起了大雨。那主要今天北部地区要除了受到台风的影响之外呢，就是还有东北季风的影响，所以今天风雨都会跟昨天比起来是很明显的已经增大了一些。所以我们要提醒大家，放台风假呢最好就还是乖乖的待在家会比较安全一些。好，那说到山陀儿台风，它到底现在在哪里呢？我们来看到路径显示图，它目前依然是一个中度台风，那它要距离我们再更接近了一些。它现在的中心已经来到了高雄的西南方，现在是大约30公里的海面上，那它是以每小时8公里的速度呢，是朝着北北东转北的方向来前进，所以它有稍微又再加快了一点步伐，所以可以看到呢，它目前的位置就已经离高雄不远了，大概只剩下30公里左右。所以现在预估它可能是在中午前后，或者是在下午1点的时候，它才会正式的登陆到台南还有高雄一带。但是
又有稍微再减弱一些。我们来看到近中心的最大风速现在是每秒35公尺，相当于是12级的强阵风。那瞬间最大阵风每秒45公尺，相当于是14级的强阵风。它的暴风半径现在都很明显的有缩小了，它的7级风的平均暴风半径现在只剩下180公里了，10级风的部分呢也只剩下50公里，所以它的强度现在还在持续的减弱当中，所以预估它一旦登陆了之后，很快它就会减弱为一个轻度台风。那我们从雷达回波图来看一下，现在的雨势呢到底是如何？好，主要就是看到整个台湾呢几乎都在下雨了，除了中部地区现在还稍微有一些空档，那这整个期间中部地区大概都只会有一些局部的短暂阵雨。那今天的降雨热区就会集中在整个山区的部分，南台湾、东半部地区以及北台湾。那我们先看到南台湾的部分呢，因为可以看到台风眼呢现在已经距离越来越接近了，所以眼墙现在已经快要抵达了台南以及高雄还有屏东这一带，所以就要提醒南高屏的观众朋友呢，等到台风它正式的登陆之后，就会是我们这个风雨开始越来越强了，甚至呢就要特别小心，可能会有一些致灾性的豪雨会发生。另外就是在台东的部分，今天山区的雨势呢也都相当的可观了，都有机会来到1200毫米左右，平地的部分也都有机会上看800毫米，那就要提醒东半部地区的观众朋友要特别的注意。好，另外呢，现在在下大雨的部分呢，还有整个基隆北海岸哦。那最主要呢，除了台风的影响之外，还有东北季风的影响。那尤其呢，像是在新北的瑞芳，现在已经累计有超过200毫米的降雨量了。那就要提醒整个基隆北海岸地区也要特别的小心，因为东北季风已经报到了，所以我们的风雨也会变得越来越大。那我们从色调强化的卫星云图可以看得更清楚哦。好，封面呢就是上面这一整条，这个就是封面的水汽，现在就开始在影响到我们台湾的北部地区哦，台湾呢大概就是在这里这个位置哦，所以北部地区现在除了受到台风的影响之外呢，还有东北季风哦。那可以看到台风其实它很明显跟昨天比起来，它的大小是有稍微又在缩小了一些，主要呢就是因为啊，它现在整个环境场是不利于它的发展哦，所以它的强度已经开始在慢慢的减弱了，而且呢它的结构现在也没有前几天来的这么的扎实，但是还是不要小看它的强度，它毕竟还是一个中度台风，所以对南台湾的影响呢还是相当的可观的。那我们从定量降水预报图来看一下接下来的雨呢会怎么下。好，从今天一整天呢到今天晚上8点，可以看到除了基隆北海岸之外呢，就是包含整个东半部地区还有南台湾的雨势都还会持续。那唯一有空档的地方可能真的就只有在中部地区啊，可能观众会觉得说好像中部地区没有什么台风的感觉啊，那今天中部主要呢是沿海的风浪会比较大一些，但是雨势呢倒是不会来得这么大，主要呢就是还是集中在整个南台湾以及东半部地区。那今天晚上到明天8点这段期间，因为台风它已经登陆了，而且它会很迅速的减弱为一个轻度台风，所以可以看到整个南部地区的降雨就会要慢慢的趋缓下来了。那这个最强的风雨一过了之后，天气就会慢慢的又缓和下来了。
但是就要提醒呢，换成花莲以及宜兰，还有整个北部地区的降雨就会持续。那这个除了受到台风的影响之外，就还有东北季风嘛，所以温度也会下滑。今天北部地区的高温大概就只会维持在25到26度左右，所以是相当的舒服。但是就提醒大家，这个外头的风雨还是蛮大的，尤其呢东北季风它的强度其实还会持续到大概礼拜六的时候。礼拜六的时候，北部地区的降雨才会开始很明显的趋缓。那我们来看到到明天白天的时候呢，因为台风它就已经要准备消失了，所以可以看到整个中部地区还有南部地区的天气就会开始要慢慢的放晴了，就跟这几天比起来，天气真的会差蛮多的。但是呢，还是要提醒整个阴风面啊，东半部地区还有北台湾，因为持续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所以这个雨势还会再持续个一两天。但是呢，降雨的强度也不会有今天来的这么大了，因为今天主要还有受到台风的影响。好，那我们来看到豪雨特报的部分呢，现在就要提醒了，超大豪雨的范围现在有在扩大一些了，包含整个基隆还有新北市，特别就是基隆北海岸现在是已经纳入到了超大豪雨的范围，现在的雨势也是渐渐的变得越来越大了，所以要提醒大家，没事呢最好就是待在室内，有待在家。另外屏东以及台东主要呢就是在整个山区的部分，还有台东的关系哦，就是因为受到台风的影响，所以今天都还是在超大豪雨的范围当中。那么大豪雨的部分呢，包含了台北市，那台北市主要是山区的部分哦，会是大豪雨特报的范围，以及台南、高雄跟花莲。那因为这几个县市今天都是会受到台风的直接的影响。那么豪雨特报的部分就是比较偏重在我们的中部的县市，云林还有嘉义以及宜兰跟澎湖。那澎湖呢，今天也是受到台风的影响，所以风雨呢也都会来得比较大一些。那大雨特报的部分主要就是涵盖在我们整个山区的部分，今天山区的降雨以及风势也都会来得更明显一些。好，再来看到强风特报的部分呢，就是要提醒啊，今天基本上全台各地都是有涵盖在我们强风特报的范围当中。那最主要就是整个西半部地区以及呢我们的沿海，今天的风浪都会稍微比较大一些。那东半部地区呢，因为呢台风它是从西半部这边上去嘛，在背风侧，所以反而风浪不会来的西半部地区这么的大。但是呢，我们的风势都还是有机会来到可能6级甚至是8级的强阵风。那西南部地区因为就是主要直接受到台风的影响，所以呢都还是有机会出现10级甚至是12级的强阵风，甚至在小琉球呢也已经有测得了12、13级的强阵风了。另外就是波浪的部分，也要提醒大家，随着台风接近，我们接下来的浪高只会越来越高了，尤其就是在整个西南部地区，可以看到这个中心呢就是台风的部分，所以在台风的中心这边是会有8米的浪高，那在它的外围这边呢大概是有6米左右的浪高，那包含在小琉球以及东沙群岛还有澎湖的七美这边都已经有测得6米的浪高。那另外呢就是整个中部地区，随着台风开始慢慢的北上之后，中部地区沿海的浪高也会有机会来到5米甚至是6米。那么在东半部地区，因为在背风侧，所以受到的影响是稍微会小一些，所以浪高呢可能只会维持在2米到3米左右。好，最后小叮咛有几件事情要提醒大家了，今天呢一整天我们都会是受到台风的影响，尤其是南台湾首当其冲，就有可能会出现12到14级的强阵风。另外也要小心的就是可能会有一些致灾性的豪大雨，另外沿海地区就要小心可能会有海水倒灌的一个情况，因为今天刚好适逢大潮，那就提醒低洼地区的观众朋友真的要特别的留意。以及北台湾今天开始风雨会越来越明显，那预计要到明天的下半天我们的风雨才会稍微的缓和下来。以上就这一节的台风资讯提供给您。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防晒乳我选 KIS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抓藻植萃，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你呢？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IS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